你可曾在深夜辗转反侧，为与兄弟姐妹的矛盾黯然神伤？为何朝夕相处的至亲会一次次让彼此陷入痛苦？被尊为民国4大高僧之一的印光大师，以毕生修行智慧勘破亲缘真谛，手足相聚绝非偶然。这背后藏着跨越时空的4种因果机缘，每一种都蕴含着化解矛盾、重塑亲密关系惊人力量，更暗藏着家族兴衰的关键，因此切不可轻易对他们动怒。暮色渐浓，灵岩山寺的钟声在山间回荡，年轻的修行者志远跪在蒲团上，泪水止不住的滑落。他刚接到老家的电话，与弟弟因为父母养老问题大吵一架，言语间的恶狠狠让他自己都感到陌生。大师，为什么越是亲近的人越容易互相伤害？志远声音哽咽。我和弟弟明明小时候那么要好。印光大师放下手中的经卷，慈悲地看着他，楞严经云：一切众生从无始来，生死相续，皆由不知常住真心性净明体，用诸妄想，此想不真，故有轮转。志远，你可知这世间亲缘皆是累世因果的显现？志远抬起头，眼中满是困惑。大师起身走到窗前，望着远处的山峦，缓缓说道：你与弟弟今生成为手足，绝非偶然。或许在久远的过去世，你们曾是一同济世救人的医者。当瘟疫肆虐时，你们不顾自身安危，日夜守护在病患床前。你为救他身重疫病，他背着你翻越雪山寻找解药。又或许你们是修行路上的同参道友，在饥寒交迫时彼此分享最后一口喉粮，互相勉励道：此身虽苦，道心不灭。这些相互扶持的善举，在阿赖耶识中种下善因，历经无数轮回，终于在今生结成手足之缘。大师转过身，目光如炬，就像你小时候不慎落水，是弟弟不顾一切跳入河中救你。你上大学时经济困难，他主动辍学打工供你读书。这些看似偶然的举动，实则是前世善缘的延续。志远陷入回忆，记得那年寒冬，自己考研失败，整个人消沉的不吃不喝。弟弟特意从外地赶来，在出租屋陪了他整整3天，每天变着法子做饭给他吃，还带他去看日出，说：哥，你看太阳每天都会升起，再难的坎儿也会过去。当时觉得弟弟啰嗦，现在想来，那些温暖的话语比任何安慰都珍贵。可是大师，志远眉头紧皱，既然是善缘，为什么我们现在却常常争吵？大师轻轻叹了口气，地藏经说：难言菩提众生，举止动念，无不是业，无不是罪。即使是善缘，若不懂得珍惜，也会被嗔恨之火灼伤。就像你这次与弟弟争吵，表面上是为父母养老，实则是各自的傲慢与执着在作祟。你觉得自己更孝顺，他觉得自己更辛苦，却忘了这份手足之情才是最珍贵的。志远惭愧地低下头，是啊，自己总觉得弟弟不懂事，却忘了这些年弟弟默默付出的一切。父母生病时，是弟弟日夜在医院陪护；家里盖房子，也是弟弟跑前跑后操持，而自己却常常因为一点小事就对他发火。善缘就像一颗珍贵的种子，需要用理解和包容去浇灌。大师语重心长地说：当你学会换位思考，懂得感恩这份来之不易的缘分，嗔恨自然会消散。金刚经说：因无所住而生其心，放下对错的执着，以真心对待亲人，才能让善缘长久。志远若有所思地点点头。窗外月光如水，洒在寺院的青瓦上。他突然明白，与弟弟的这份手足之情，是前世千万次善举换来的珍贵机缘。那些争吵与矛盾，不过是暂时的迷雾，只要心怀感恩，用爱去化解，就能让这份善缘更加深厚。大师，我明白了。志远眼中闪烁着坚定的光芒，我会好好珍惜这份缘分，不再让嗔恨伤害我们的感情。很好，
大师欣慰地点头。下一种缘分名为共偿宿债，这其中的因果循环比善缘更加复杂，也更加值得深思。随着大师的话语，志远不禁好奇地坐直身子，准备聆听下一段关于亲缘因果的深刻教诲。印光大师轻捻佛珠，目光深邃。大宝积经有云：假使经百劫，所作业不亡，因缘会遇时，果报还自受。这世间除了善缘，还有宿债。你可知欠债还钱不仅是人间法则，更是六道轮回的铁律。说着，大师从经架上取下一本泛黄的典籍，翻开其中一页，你看这则记载，故事始于1000年前的长安。一位名叫明远的书生因赶考盘缠不足，向好友周安借了10两银子，谁料明远高中后意外染病身亡，未及偿还恩情。到了下一世，明远转世为周安的幼子，自幼体弱多病，周安倾家荡产为其寻医问药，直至耗尽家财。有人笑他痴傻，周安却只是抚着孩子的头说：他能喊我一声父亲，便是天大的缘分，这便是宿债的偿还。大师合上书册，金钱之债尚如此，更何况情感恩情的亏欠。见志远仍面露疑惑，大师继续说道：你且回想，生活中是否见过这样的情景？有的兄长对弟妹百般呵护，哪怕自己省吃俭用，也要供他们读书；有的姐妹即便被亲人误解，仍默默操持家务，从不抱怨。这或许就是前世欠下的恩情，今生来偿还。志远沉思良久，想起老家的堂姐。堂姐自幼父母双亡，是伯父伯母将她养大。长大后的堂姐不仅将2位老人当作亲生父母侍奉，还承担起2个堂弟的学费。有人说她傻，她却只是笑着说：他们养我小，我养他们老，天经地义。此刻想来，这或许就是宿债的牵引。但宿债不只有恩情，还有亏欠。大师语气变得沉重。地藏菩萨本愿经言：业力甚大，能敌须弥，能深巨海，能障圣道。若前世伤害过他人，今生成为手足后，便会经历种种波折。说着，大师讲述起另一段故事。100年前的江南小镇，有个恶霸强占了邻居的田地，还将其打伤致死。到了下一世，2人成了亲兄弟。弟弟自幼顽劣，常常顶撞兄长，甚至在生意上坑骗他的钱财。兄长虽痛苦不已，却始终念及手足之情，一次次原谅弟弟。直到有一天，弟弟重病不起，兄长衣不解带照顾数月，终于唤醒了弟弟的良知。病愈后的弟弟泪流满面：哥，我对不起你。这便是因果的奇妙之处。大师长叹，看似是弟弟在折磨兄长，实则是前世的亏欠需要偿还。当我们以怨恨之心对待这些矛盾，只会让业障加深，唯有以宽容之心面对，才能化解宿债。志远突然想起自己与弟弟的一次激烈争吵，当时因为老家祖屋的分配问题，2人吵得不可开交。弟弟甚至口不择言：这些年我付出的还不够多吗？此刻回想，自己这些年确实常常忽视弟弟的感受，或许正是前世的亏欠，才让今生的矛盾如此尖锐。那大师，我们该如何分辨哪些是恩情，哪些是亏欠？志远急切地问道。不必刻意分辨。大师摆摆手，维摩诘经说：构境为2，见构实性，则无境相。无论是恩情还是亏欠，皆是修行的道场。当你觉得委屈时，不妨想想《金刚经》的忍辱波罗蜜；当你想要抱怨时，记得六祖坛经的若真修道人，不见世间过。见志远若有所思，大师继续说道：宿债的偿还也是一种解脱。当我们以慈悲之心化解恩怨，不仅是了却前世因果，更是为今生积下善缘。说着，大师指向窗外的菩提树：你看那棵树，历经风雨方能茁壮，手足间的纠葛又何尝不是心灵成长的养分？志远重重的点头，心中豁然开朗。
那些与弟弟的矛盾争吵，或许正是偿还宿债的契机。若能放下嗔恨，以感恩之心面对，不仅能化解前世的因果，更能为未来种下善因。大师，我明白了。智远起身行礼，宿债的偿还是为了让我们在恩怨中学会慈悲，在纠葛中获得解脱。正是如此，大师欣慰地笑了。夜色渐深，灵岩山寺的钟声再次响起。智远望着窗外的明月，心中充满感激。在大师的开示下，他不仅明白了亲缘背后的因果，更找到了化解矛盾的智慧。智远望着烛火跃动的光影，心中虽已明了亲缘间的因果流转，却又生出新的困惑。大师，若说宿债是前世业力的延续，那兄弟姐妹间的相处仅仅是为了偿还因果吗？这里面是否还有更深的意义？印光大师轻抚念珠，微微颔首，目光中透着慈祥和智慧。华严经云：若人欲了之，三世一切佛，应观法界性，一切唯心造。你能有此一问，足见慧根。兄弟姐妹今生相聚，不仅是了却宿缘，更是彼此成就修行的殊胜因缘。说罢，大师缓缓讲述起一段古事。唐朝年间，终南山下住着张氏兄弟二人，哥哥张宏仁厚，弟弟张毅聪慧，却性情急躁。一日，兄弟俩合伙做生意，因账目分歧争执不下，弟弟气急，竟挥拳相向，哥哥却不躲不闪，只是含泪道：弟弟，若打我能消你心头之气，便打吧，但咱们兄弟同心，才能其利断金啊！弟弟见状，顿时醒悟，愧疚不已。此后，哥哥以包容化解弟弟的暴躁，弟弟以机敏补足哥哥的木讷，二人携手将生意做得风生水起，还常常接济穷苦百姓。临终前，兄弟俩一同参透佛法，相约来世继续共修。你看，大师语重心长地说，他们的争执并非坏事，反而是修行的契机。佛遗教经说，当知多欲之人，多求利故，苦恼亦多；少欲之人，无求无欲，则无此患。手足间的矛盾，往往源于欲望与执着。若能借此反观自心，放下贪嗔痴，便是在修行路上迈进了一大步。志远陷入沉思，想起自己与弟弟的过往。去年春节，一家人商量出游计划，自己坚持想去北方看雪，弟弟却想去海边度假，两人各执一词，互不相让，最后不欢而散。如今想来，当时自己何尝不是被我执蒙蔽了双眼，只想着满足自己的心愿，却忘了体谅弟弟的喜好。大师，可道理虽懂，在情绪上头时，又该如何控制自己呢？志远面露难色，大师微微一笑，说道：八大人绝经中讲，念身不求无病，身无病则贪欲一生，处事不求无难，是无难则骄奢必起矛盾与摩擦，正是锤炼心性的磨刀石。当嗔怒升起时，不妨试试四念处的修行法门。观身不净，观受是苦，观心无常，观法无我。见志远仍有些迷茫，大师继续解释，就拿你与弟弟的争吵来说，当怒火中烧时，先觉察自己身体的反应，心跳加速，呼吸急促，这便是观身。在感受愤怒带来的痛苦，此为观受。继而明白此刻的情绪只是暂时的，会随因缘变化而消散，这是观心。最后放下我是对的，他是错的这种执念，明白一切不过是因缘和合，此乃观法。如此一来，嗔念自然会平息。志远若有所思的点点头。大师接着说，不仅如此，兄弟姐妹间还能相互成就，共同进步。维摩诘经里讲，若菩萨遇的净土，当净其心，随其心净，则佛土净。你们在生活中相互学习，彼此鼓励，便是在净化心灵，创造共同的净土。说着，大师又讲起另一个故事。清朝时有位叫李福的书生，与妹妹李慧感情深厚。李福生性怯懦，遇事优柔寡断，李慧则果敢坚毅，
有胆有识。一次，李福参加科举落地，心灰意冷，打算放弃仕途。李慧却鼓励道：兄长满腹才华，岂能因一次挫折就自暴自弃？古有勾践卧薪尝胆，今兄长安知不能东山再起？在妹妹的激励下，李福重拾信心，潜心苦读，最终高中进士。而李慧在协助兄长的过程中，也增长了见识，成为当地有名的才女。你瞧，大师感慨道，他们相互扶持，共同成长，这不正是修行的真谛吗？法华经说，一称南无佛，皆已成佛道。哪怕只是一句鼓励的话语，一个善意的提醒，都能成为彼此修行路上的助缘致远，豁然开朗。想起弟弟也曾给自己带来许多温暖与力量。大学创业失败时，是弟弟陪着自己熬夜分析问题，还拿出打工攒下的钱支持他东山再起。父亲生病住院，自己因工作无法脱身，是弟弟日夜在医院照料，毫无怨言。这些点点滴滴，不正是珍贵的修行资粮吗？大师，我明白了，兄弟姐妹间的相处，就是一个不断修心、相互成就的过程。志远眼中闪烁着光芒。正是如此，大师欣慰地说。而最后一种缘分，延续家族业力，其中的深意更是值得探究。这不仅关乎个人修行，更与整个家族的兴衰息息相关。窗外夜色渐深，繁星点点，志远沉浸在共同成长修行的智慧中，眼中闪烁着思索的光芒，可心底仍有一团迷雾萦绕不散。他双手合十，恭敬地望向印光大师。大师，若说兄弟姐妹相聚是为了彼此成就修行，那家族在这其中又扮演着怎样的角色？为何家族的兴衰仿佛与我们的缘分息息相关？印光大师望着窗外连绵的山峦，缓缓开口：三世因果经有言，欲知前世因，今生受者是；欲知后世果，今生做者是。家族传承恰似一条无形的长河，每个人都是其中的水滴，既承接前世的业力，又塑造着后世的因缘。说着，大师从金柜中取出一卷古老的家谱，泛黄的纸页间墨迹斑驳。你看这记载。大师指着家谱上的字迹，明朝年间，苏州有个王氏家族，世代以耕读传家，族中长辈常教导子孙，耕可养身，读能明心。兄弟姐妹们恪守祖训，白天共同劳作，夜晚挑灯共读。遇到灾年，兄弟们宁可自己挨饿，也要省下口粮救济乡邻。有人考取功名，便倾尽全力资助族中子弟求学。正是这份团结与担当，让王氏家族绵延数百年而不衰，成为一方佳话。志远凑近细看，只见家谱中密密麻麻记录着历代族人的善行义举。大师轻抚书页，继续说道：这便是家族业力的延续。地藏经云：父子至亲，其路个别，纵然相逢，无肯代受。虽无人能代受因果，但家族成员的行为会形成一股强大的力量，影响着整个家族的运势。兄弟姐妹齐心协力践行善道，便是在为家族积累福报。反之，若彼此争斗，消耗的不仅是亲情，更是家族的根基。志远想到自己的家族，记忆如潮水般涌来。祖父在世时，常念叨家和万事兴，每逢年节，无论多远，家族里的兄弟姐妹都会赶回老家团聚。那时，堂兄带着堂弟们修缮祖屋，表姐教表妹们缝制传统服饰，晚辈们围坐在长辈身旁，聆听家族的故事与训诫。可近年来，因房产分配、利益纠纷，家族聚会越来越冷清，甚至出现了争吵。想到这里，志远不禁面露愧色。大师，家族的传统与价值观究竟是如何传承的呢？志远追问道。印光大师微笑着起身，走到供奉的佛像前，点燃一炷香。佛说十善业道经讲，昼夜常念善法，思维善法，观察善法，不容毫分不善见杂。家族的传统与价值观
就藏在这日常的一言一行中。就像你祖父教导家和万事兴，并非只是一句口号。当家族成员遇到矛盾时，主动退让一步；当有人陷入困境时，毫不犹豫伸出援手，这便是对祖训的践行。说着，大师又讲起一段故事。清朝末年，徽州有个程氏家族，世代经商，程家兄弟谨记诚信为本，一中取利的祖训，哪怕在战乱时期，也绝不售卖以次充好的货物。一次，弟弟收进一批看似完好的茶叶，哥哥验货时发现略有瑕疵，坚持要降价出售，并向客户坦诚相告。客户大为感动，从此成为程家的忠实伙伴。兄弟俩的善举不仅保住了家族的信誉，更让程氏商号在动荡年代依然屹立不倒。你看，大师语重心长地说，家族的福报正是在这样的点滴积累中形成的。药师经云，随所乐求，一切皆遂。求长寿得长寿，求富饶得富饶。兄弟姐妹若能同心同德，以善念善行延续家族业力，家族自然会兴旺发达。若被贪欲和嗔恨蒙蔽，再好的家业也会衰败。志远陷入深深的反思，这些年自己与弟弟为了利益争执，不正是在消耗家族的福报吗？而那些为琐事争吵的瞬间，何尝不是背离了家族和睦的传统？想到这里，他不禁眼眶湿润。大师，我们该如何才能更好地延续家族业力呢？志远急切地问道。印光大师双手合十，郑重说道，普贤行愿品中讲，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首先要做到彼此包容，尊重差异；其次，要将家族的优良传统代代相传，不仅是言传，更要身教。最重要的是，以慈悲心对待每一位家族成员，将个人的修行与家族的兴衰融为一体，如此，家族的业力才能生生不息，福泽绵长。志远重重地点头，心中涌起一股力量。他突然明白，与弟弟的缘分，与家族的羁绊，都承载着深远的意义。每一次包容，每一份理解，都是在为家族注入善的力量。每一次争吵，每一场矛盾，都可能削弱这份珍贵的业力。大师，我明白了。志远坚定地说，延续家族业力是我们的责任，更是修行的重要部分。善哉，善哉！印光大师欣慰地笑了。亲缘因果的奥秘，今日已为你悉数道来，但修行之路重在践行。愿你带着这份领悟，珍惜手足之情，守护家族之源。夜色渐深，灵岩山寺万籁俱寂。志远走出禅房，望着满天星辰，心中充满感恩与力量。印光大师的教诲，如同一盏明灯，照亮了他对亲情、对生命的认知。而这份认知，必将指引他在未来的日子里，以爱与智慧续写家族的美好篇章。如果你喜欢佛学内容，记得点赞和订阅，不错过每一次深刻的分享和启发。让我们一起探索佛法的智慧。